Hello， 大家好，我们是来自寄生满堂的杜眼龙兽，我是明白，我是以前专，我是你们的师傅 Simon。 那今天呢，我们就要来一个风水 Q&A， 相信大家观众们一定有很多很多没有风水知识的朋友们呢，就是很好奇关于风水的东西，包括我，所以呢，我们今天就要来访问一下 Simon 师傅关于一些风水的 Q&A， 就是我问他答这样子一个概念啦。好，好，所以可以迎接我的挑战了没有？可以吗？你要想可以，可以。OK，、yeah. 所以的话呢，今天我们 Q&A 第一个问题呢，我就是想要问什么师傅？很多人讲哦，相冲是什么意思？到底因为很多人讲，哎，我跟他什么生肖相冲啦，我跟这个人相冲啦，我被这个人克到啦，这什么意思？首先呢，什么是相冲？对，你们不懂什么叫相冲呢，你就去厨房找这个冲。什么东西？这就叫相冲，对不对？不是，不是吗？相冲就叫暗恋，对吗？那你们切了是不是会流泪？一样的，在风水上，你们相冲的时候就是会流泪，就是负能。哦，我还以为你又在讲干话呀，它是有一个根据。OK， 相冲 ，OK，、嗯、所以洋葱会流眼泪，所以在生活上风水相冲就会像洋葱这样流眼泪。洋葱呢？一层一层一层的拨开我的心，对不对？那相冲的能量呢，也是一层一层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阴的能量的这个程度哦，对，这样的事情，对，怎样讲呢？我不明白。好，那我们来说 OK， 那生肖相冲了，对、哦、我们说这个龙跟谁相冲呢？龙跟狗。嗯，对。好，那龙跟狗相冲，那这个相冲呢，它的这个阴相冲的气呢，它有一层一层一层，现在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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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就是它的相冲，如果你们太接近，你们相冲的能力就比较大，那么远虽然还是有相冲，但是比较轻哦。但是嗯，你讲，但是呢，它的程度呢有一层一层一层，就算你们化解了，不代表化解。会不会呢？就是讲可能你讲一层一层，会不会是 OK？ 可能生肖方面的相冲了、嗯，然后再加上今年刚好你又遇到这个可能九运，然后再加上可能那些飞星，再加上可能那些星座啦，或者是可能是那个太岁的相冲，就全部加满一起，所以会联合到弄到你这一个今年会比较不顺。这个是不是算一层一层一层的相冲？也可以这样说哦。所以这种相冲就是有相冲是好的吗？还是不好？看是什么。大部分呢、啊，相冲没有人喜欢。对哦，因为相冲会吵架的嘛。对，所以相冲是不好。OK， 接下来呢 ？OK， 我们做第二个问题。So， 第二个问题就是，什么师傅，很多人呢就会讲，哎，你今天穿粉色衣服啊，你今天穿黄色衣服，你今天穿红色衣服，你今天穿黑色衣服，就是有这种幸运颜色的衣服穿在身上，那个的话是有根据的吗？跟风水有关系吗？为什么很多人讲，哎，我今天看见我的风水盘，今天我要穿蓝色，明天我要穿黑色，后天我要穿红色，是有关系的吗？当然有关系啊。嗯哼，那现在我在讲这个风水，我就穿黄色，对，对不对？嗯，那这个黄色看起来就好像佛光普照，普照就是阳，对吗？对。那我穿红色的时候呢，它没有这样亮，对，但是它是阳，对，对吗？哦，它是哦，它的颜色也是分阴阳气，对，也是一层一层一层的、哦。那为什么有些时候，如果我们讲阳啦，我明白，但是为什么有些人讲要穿黑呢？那黑色呢，就是帮你去抵掉一些的。哦，我懂了，是不是可能今天我的运没有这样好，所以呢，我不要太张扬，不要太过亮，所以我暗起来，所以不会影响到降够力，那个冲不会冲到我这么够力。对，而且你知道黑色呢，它会吸收。哦，嗯，它会吸收。我们在巫师黑色是保护。对，嗯，像我们晚上睡觉阴的时候，要阴气来保护。对对对，一样的，阴阳没有分好坏的，阳呢如果太多又不好、哦、阴呢太多也是不好，对，对吗？对，就看它的那个平衡度。对，那你穿黑色的，这个黑色其实它会吸收，吸收好了也是会吸收坏的，嗯，好，然后呢这个黑色呢也是会保护你。 OK， 对吧？这个黑色呢、嗯、也是会帮你挡上。对，
看你是什么时候穿，然后为什么要去穿。哦，原来是这样子，所以我看到很多人讲，哎，你要这样穿哦，那样子，或者是有些风水师会讲，哎，你这个时候，你这个礼拜要穿什么颜色这样。对，所以我不明白，相信很多人也不明白。所以每个人呢，不同天都有不同的幸运颜色，这就看他们的这个啊生肖啊，还有他们的这个八字啊之类的，来去依算他们的总部的幸运颜色，就是 main 的。然后呢，每一天呢，他们的幸运颜色会换的。哦，因为它能量每天都在变嘛。对，因为我们这个颜色呢，其实它有自己的能量。好，颜色呢也是可以代表这个木火土金水的对。好，这样什么师傅，刚才我们说了这个就是衣服的颜色嘛。那很多风水师就跟你讲，哎，号码就是号码。那我们巫师也是有这种号码的。对 ，OK， 但是在风水很像他们有一套，就是很像。一到九是吗？就一到九，然后他们又回到一样的数字，这样子，就是一到九罢了。那个是什么呢？是幸运号码是什么意思？什么说什么意思？就是说它到底是什么作用？这个号码是像人家跟你讲，哎，你的九运带九，现在你跟我讲九运带九，或者是哦，可能我的幸运号码算出来，我的命格要带三还是什么？那个是什么意思？其实这个。数字呢、嗯、他们可以说好像数字学啊之类的，对，但是在风水上面呢，这个数字也是很重要的，对、哦、有单数有双数啊，对啊，有些人看车牌号码电话号码自己的这个这个叫什么这个身份证啊，对，哎，可是我看很多人就是讲号码的话哦、电话号码全部都有关系到，而且哦，有发现到哦，那些很像师傅风水师啊，像你的这个 service 那些、啊，他全部号码有这样什么什么八八，什么什么六六，或者是什么三八八八八八这样子，就是有那个数字有什么根据呢？这个数字呢也是有分阴阳的哦，数字呢不只是有分阴阳，它也是有分这个五行的哦。你看这个五行啊。你看这个五行啊，木火土金水这个五个嘛，对，这个五的号码是单数的，对，对不对？嗯，那有单数，然后你们有没有听过好像七庙啊、上香啊？哦，要三支、五支、七支、一支、三支、五支、七支、九支，对，供水果、供什么都单数的、哦，对不对？啊，双数的时候它的能量磁场又不一样。看你什么情况哦，所以它是有能量就对了。对，它有能量的。有些人的电话号码啦，或者车牌啦，啊，他们会觉得，哎，这个电话号码这么我一有了，感觉好像我的另一半没有这样真心对我。而且很奇怪哦，这个很像电话号码，他们很多人愿意花很大的价钱去买一个很漂亮的风水电话号码。其实呢，没有必要的。对。啊。但是可以帮忙对吗？可以帮忙。那普通的电话号码呢、其实如果你知道它的秘密了，对，它普通电话号码那种几十块的都可以帮助到你，就可以变，就算你买几万块的、几百千块的这个电话号码，对，99999八八八八六六六，不一定会帮助到你。哦，就是要看自己适合什么。对，所以还是要看自己的命格啦。对。所以有些人在4444这样子，那很多人讲4444不吉利，但是很多人就4444，但是他有帮到他，这样子，或者3333，就是看自己本身的。对，有些人的号码可能缺少，需要多一点那个号码。对，有些人可能他缺少需要，有些人就太多，然后又带进来太多这个号码，就不能够拿不到，这个阴阳气就不平。哦，所以是这样子，所以的话这些东西就可以帮到咯。对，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顺利。所以其实是不是像刚才讲的衣服那些，是不是就是一个很像风水师会用这个东西来变成一个法来帮助人家调那个气？对，这个就是风水咯，是吗？所以的话还有就是三木师傅，你有没有听过啊？他们讲啊，风水眉毛，眉毛的风水是你的眉毛啊，这个脸相啊，什么你有听过吗？所以很多人就不明白，哎，我的脸相啊，我的漂亮啊，是有关系到吗？这个脸相呢，就是看你的五官了、对，对吗？对啊，有些人的眼睛很大力，对，很小力，鼻子很尖，对，鼻子很大很小、嘴巴很歪，嘴唇很厚很薄，耳朵皮很厚，对，这些五官呢，形象，我们的脸相呢，对，每一个都有风水。
有他自己的能量，有他自己的。因为这个东西，我相信很多女孩子在看着哦。因为现在我们的美业很发达嘛，对不对？像比如说，很多女孩子就会做一些脸啊，然后做了脸过后哦，他们有一些可能做鼻子啊，做眼睛啊，他本来很顺利，对。然后过后呢，变成他一做完啊，他就全部倒到完，或者是呢，他的感情哦，永远找不到一个真正的男人，就是一直人家玩他，或者是甚至他本来是很好的，就做到不好嘛。有一些呢，就做了呢，直接变成很好，对，很顺利。这个有根据的是吗？有，都是有根据的。嗯，有些人可能你花了很多钱，去把你的形、你的脸相弄好，对，然后会起，对。做东西都会顺，这个像不像一个屋子？这个屋子会带你起，这样子我们的脸如果美的话，你的跟着那风水比例，它也是会带你起，是这样子吗？对。但是这个脸相的话是比较带多一点，是什么呢？财运啊，还是人缘，还是什么？都会有。这个面相呢，其实呢，它可以带来一些好的东西给你，比如说你的财运啊，生意运啊，你的桃花人缘啊之类的，看你这个五官啊怎么去进步它，怎么去做它。但是有些人做了呢，反而全部运全部东西倒，不是每个人适合。对，但是有些是不是倒，但是他看起来就是会人家就不喜欢他，或者是刻薄，他不会到倒，但是会影响到，会影响到，就是，这个就像什么，就像有些房子，对，有些人住在里面会起，对，但是同一个房子别人住进去反而不起就倒。对，我跟你讲，我一个亲戚啊，他之前呢一个屋子啊，他帮到他起很多哎，然后呢，现在呢就有一个另外一个人跟他买了这个屋子，因为他做的很起嘛，他就建了一个很大的屋子，但是反而他建了那个屋子过后啊，他比较倒了，他直接倒到很多，但是啊，住进去的那一个新的住户呢，他直接把他的生意做得很大，现在就很奇怪了，所以真正那个东西风水起给他的运。起的是那个屋子哦，不是他本人，是屋子哦，所以变成谁住在那屋子啊就会起耶，所以真的是很神奇。所以原来脸呢也是有关系，因为我有听很多人会问我，百分之几在哪，这么那个脸啊漂亮漂亮那些啊，就是有没有关系到啊风水，就很多人问我，所以我们就要问三门师傅，意思是风水其实都有关系到，就像我们穿衣服，对，这个幸运颜色，对，对吗？但是你知道，你穿衣服，你的衣服，你的这个上半身的衣服跟下半身的衣服，颜色都可以配这个呢。哎，什么师傅，我有一个问题要问你。我之前呢有看到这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就是我们来第五题 Q&A 好不好？好，就是说每一天你可能会有一些小的东西，比如说戴一个小叶子的戒指啊，或者是戴一个小小招财猫挂件啊，或者是今天你戴一个小小的像红色手链啊之类的，它是会帮助到你每一天起运的，有这样子东西吗？有，就是这些吊品这样子。有，因为呢，为什么不管它是大还是小，对，只要它有形，它就是有灵。这样子如果没有下法的话呢？因为我们巫师有，但是我们是下法的。对，没有下法的时候，它有形也是有灵，但是你一下法下去呢，对，你更加 boost 它这个能量，给它真正的发光出来这个能量。对，因为很多人讲，我戴这个东西没有这样的效果，因为这东西根本没有下法，而且哪里知道，因为我们巫师来说啦，我们会觉得如果你这个东西你没有净化它，你没有下法它的话，它是没有用的，我们也很像净化干净啊，不然它会附着，你戴上去你当作就戴爽而已，但是你戴上去可能会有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啊之类的这样子。这个，所以这个就像什么呢，就像纹身哦。为什么？好，刚才你说这些形状的东西，对，不管它是摆件还是你戴在身上，对，大大小小，只要它有形，它就是有灵。对，然后还没有开光的呢，还没有下法呢，它还是有那个能量在。只是你下法开光，它会 boost 它的能量，给它开出来，它原本的能量更加快的去达到你要的东西。其实跟我们巫师的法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就像什么呢？就像你纹身。对。为什么有些人说，你纹身龙在身上，不是每个人扛得起这个龙。对。然后有些龙呢，如果你没有点它的眼睛，反而没有降效。这就是这个东西，我一个朋友，她是一个女生，她纹了整个背后的龙，她进医院 ，after 纹完呢，她进医院一个礼拜，就是在医院里面，
对，所以我真的不知道他是怎样那个纹身体，因为我知道很多，因为我身边啊家人朋友啊很多是纹身的、嗯、然后他们有纹那种蛇老虎然后还有龙这三个东西啊是最多问题的，就是他们会很像很凶这样子。其实不是那个图案有问题哦，是那个人他没办法去扛这个能量，因为他们是讲那个蛇会有东西进去、啊、比如说龙是很凉的，对，老虎也是很凉的，对，蛇虽然它是阴，对吗？对，就好像青龙白虎，对，对吗？嗯啊，这些动物其实没有问题的，嗯，是那个人，明白，就是一直讲他的命格可能扛不起这个东西，所以才会影响，所以如果是讲或者冲到哦，就是又回到那个相冲的问题哦，所以是这样子，所以他们讲不可以点什么神明啊之类的。所以我怎么说呢，这个相冲有这个一层一层一层的呢，这个皮像洋葱一层不同的这个亮度啦，我们说了、嗯、就像那个龙你纹在身上这个纹身龙，它的相冲的能力跟你点了眼睛的相冲哦。可是有些人就讲要点掉它，就用香点掉它、嗯、不一定、哦、这个东西有点像那个武士的点睛这样，对哦，所以是这样子，原来，所以我们，所以还是风水的法哦，跟我们巫师还是有一点点出入的，是有一点像，但是还是有点出入的，就有一些东西不太一样这样子。所以呢，今天我们的 Q&A 就浅浅的问这个一些些啦，所以你们还有什么风水问题，快点在下面 comment， 然后我们有缘的话叫 Simon 师傅去多一点讲解，因为其实是很多人问，但是有像比如说我啊，我是巫师法门啊，我没有这么懂风水方面哦，原来是这样。其实呢，我的这个 IG Instagram 啊，对，跟 WhatsApp 啊、嗯、每一天男男女女年轻老的全部问我都这些风水问题哦，所以我觉得啊、可以拿出来讨论在 Q&A 会比较好，对哦，或者分享、嗯、因为有些问题呢重复的，然后有些问题就比较深奥的，因为有些问题很像、哦、可能他没有这么多、嗯、没有这么的棘手，他就没有必要去多一集这样很长这样子，所以干脆就自己这样子这样的解答，然后如果他们真的有很多不明白的，我们再做深入的去讲解会更好，这样子我觉得会更加好，因为这个风水的话、啊、如果我叫Simon师傅讲啊，他可能坐在这里啊坐一个月没有讲完这样，讲因为太多了太多 了，然后我看他做东西的时候我就觉得哎，这么不一样了，我自己也好奇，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只要是Simon师傅在讲风水，我在旁边就很像哇这样子的呗，哇哇，因为我不知道嘛这个东西，所以我觉得我也是可以学习到，观众也可以学习到，所以我在什么师傅风水我就是一个小白，然后我就像观众这样子的一个角度，我就什么师傅可以教我这个吗，可以教我那个吗，这样子，因为很多特别的东西啦，然后每个风水师有不同的做法，所以我觉得都是像法师这样子，所以的话呢，如果你们喜欢这一集风水 Q&A 的话呢，可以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在下面留言你对这支影片的看法还有问题，然后不要忘记要去 follow 我们的 IG 还有我们的 Facebook page， 因为我们会时不时的更新更多的玄学内容跟智慧给大家，还有直播互动哦，所以不要忘记我们所有的平台，不要错过，所以呢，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我们计算满堂对龙兽每天晚上七点准时发布影片，每天晚上七点准时发布影片哦，拜拜。